我双眼全盲，所以我用耳朵观察这个世界。因为我看不见，所以我听声音的点点滴滴。我是王俊杰，你所收听的是耳朵带我去旅行。在这里，我们听声音的大小事。欢迎你再度收听耳朵带我去旅行，我是王俊杰。在我们这一集单集的节目当中，要为你访问这一位很特别的人。如果你有在看台湾的歌唱综艺节目，然后呢，你曾经很小的时候看过龙兄虎弟。好，总之呢，台湾这30多年来，你可以在大大小小的各种的综艺节目里面看到他的身影。他有时候是乐队领班，早期的时候呢，他会是一人大乐队，到现在他是很多年都是乐队领班，还有 keyboard 手。我们要访问的是孔锵老师。这是单层的琴吗？单层电钢琴。老师家摆了无限多的乐器，然后在我的怂恿之下呢，他很随性的就即兴的弹了一段音乐。你刚刚听到的，这就是他现在即兴乱弹的一段音乐。老师从业40年，然后40年来呢，我跟他聊天的这个过程，我对他唯一的最大的观察就是他还是一个充满音乐热情的职人。请他弹琴的时候呢，他还是非常的热情。他家里有不止一台的电子琴、电钢琴，还有那种很少可以看到那种3层的电子琴哦。那就是上面2层，然后脚还要踩那种踏板式要弹贝斯的那一种。对我来说，孔锵老师是一个神奇的存在，因为在30多年前，从龙兄虎弟那时候这个节目开始，我就完全被他折服了。那时候呢，用一台电子琴，然后变成一人大乐队，在电视上开始做综艺节目，他就是鼻祖的齁。他说他是第2，没有人敢说是第1。而且在当时创造了一个很特别的现象，就是突然间全台湾一瞬间，这种一台电子琴可以搞定的这种一人大乐队瞬间暴增无敌暴增。然后呢，我们私下乐手们都开玩笑说，这下乐队都没有工作可以做了那时候也开始流行，就是只找这样子的乐手来做很多的晚会，各式各样的晚会。到后来的 piano bar， 然后或者很多的场合，甚至于你在很多婚宴的场合，你会看到一台 keyboard 一人大乐队，然后加上可能一个小提琴或一个主持人或者一个演唱的人那在这一集节目里面，我们就要从老师的这一个很神奇的点点滴滴开始跟大家分享。这一集节目比较长，但是呢含金量很高，然后很精彩。一个从业40年只靠手吃饭，只有1技之长的专业职人，分享他的故事，完全停不下来。很精彩的一集，邀请大家一起来收听孔锵老师的故事。对啊，跟着这些主持人上山下海，对就失去了很多了。你在摄影棚已经40年了。是这样，失去了很多了。所以最近因为身体不好，疫情过后身体不好，就开始去学习走到户外去打球，打高尔夫球。因为唯一能做比较文雅的运动，对我来说只有高尔夫球了。因为我这种扣球的假情，我不可以打网球不行，不可能去起重机，玩什么像飞哥一样玩那个帆船那个，这个很容易受伤的对，这个还是不冒险的，就唯一都不会受伤，就是可以跟大地接触的，就是打高尔夫球。谁知道几个趴都叼起来了。所以你1个礼拜去几次？你现在1个礼拜去几次？我第1年的时候，今年是第3年。第1年的时候，1年打103场，平均是3天1场，那量很大第2年就打98场，将近100场。
今年还在计算当中，但是也应该是将近100场的了。这个运动很不错啊。这个我们还是要，因为那阵子身体真的很不好。因为我靠打球，听朋友的劝说，靠着打球把身体扳回一城。把身体弄回来嘛。就是整个人就稍微比较健康起来。加上我小孙子出生以后，每天陪着他学习，陪着他玩耍，我就觉得蛮开心的。因为以前那奋斗时，我的小孩我在奋斗的时候都没有陪伴到他们，就觉得就我菜，就错过他们的成长，你知道吗？那接下来他们的下一代，我就慢慢就觉得我应该要有这个责任跟义务去补偿他们，去陪伴他们。而且以前在摄影棚没有劳基法，都是录到天亮的。现在也没有但是现在会稍微好一些啦。也没有好一些，也没有，我是落到3更半暝啊，正经。所以但是那是我的工作啦，也没有什么好怨言的，对不？我们就慢慢的就是，把它视为很如常以后了，平常以后就是反正1-2个礼拜就会超几拜那个就慢慢变日常的啦，都没有关系啦。老师，你知道30几年前我们那时候大家都会讲一个笑话，也许你也听过就是那个我们都会讲说，自从你使用了那个 Lauren 的自动伴奏琴以后除了 keyboard 手以外的乐师，一瞬间都没有工作可以做。对，没有啦。所谓这个工欲善其事嘛，必先利其器我是每天撒嘞，就是当老婆用，你知道吗？把自动伴奏琴搬到电视上，而且用到淋漓尽致，你应该是第一人。对啦，应该是算始祖啦，应该算始祖啦，因为这样子节省了大量的时间，还有成本，还有这个很多方面啦。这个出逃是你想出来的呀？是啊。你怎么会想到这个方法？没有啦，以前我们在秀场的时候，就跟着瓜哥、跟着飞哥他们一直在打拼了嘛。所以呢，他们做音乐的、做节目的习性，我们很了解了。那得足了解他们一举一动下一招要用什么，我们早都给想到的。所以说，机器的操作对我们来说不是问题的。那种喘后的弹雨了。那你那时候怎么会想到说用这种自动伴奏琴直接就搞定这一切？最快啊！因为你要伴奏一首歌曲的它内容本身它就要具备鼓什么贝斯啦、吉他、keyboard 是最基本的嘛，是最基本面嘛。不光是我们这个行业，像很多家长的小孩子在学琴对，他们到乐器行去买琴，他讲不出那个什么牌子，也讲不出那个型号，就干脆跟老板讲，我要买孔锵那一台。对，所以那阵子真的是那几年间真的是蔚为风潮了。后来呢，慢慢就你看，就是现在的综艺节目，一直到现在都还是都还是就是小型的综艺节目，还是维持在这个生态里面。当然了，这个是维持简单的啦，简单的这个伴奏，因为你不是以歌唱为主的节目的话，这个都可以应付得了过去了。但是现在我看不光是北部啦，中南部的外场也很多在用这个东西。没有，是那时候中南部的外场的5台车，就已经开始用这个东西了。基本配备对，你那个龙兄虎弟开始以后，然后因为那时候我已经开始兼着做乐师了，然后我有一天在南部的5台车上面，伊就摕一台186，迄阵我不用186，我是用166啦。伊就讲，人这今嘛是孔锵在用，阮今嘛在用这。那时候就已经这样子了。对，那台琴已经和我用到，然后2000年去大陆上节目做节目的时候，因为是长期在那边耕耘，我在那边买了一部在那边使用。你知道吗？等我要拿节目做了4年了，做完4年要带回来的时候，它已经被
变一堆破铜烂铁的，因为啊，每天跟着我东奔西跑吼，遐哭一个，遐弄一个，遐捂一个吼，已经就是因为脆狗狗啊，叫做几乎是变成粉了。而且 Lauren 这个厂商大概也没有想到台湾人会把它这样用。其实机器的东西你要善用的话，你就可以把它发扬光大。虽然你现在就是看不到我这个环境，但是你看我这边的我这个工作室里面，工作间里面还是放着4-5部琴，然后我的摄影棚也放了好几部琴，都是现在目前最先进的琴了。但是呢，我想是时间太无用了，就是我选择比较就手，就是马上可以使用到音色，我没有办法琴啊。另外还有一种琴叫做创音琴创音琴就是要自己去调音色的合成器要自己去调，那个是在录音室使用的。对，我使用是一定要水叫水出来，爱有喇叭水，你是舞场的呀。我们这个干舞场的人所以要的东西是比较立即性的东西。老师，你是从一开始就做秀场开始吗？对哦，我从民国70年来台北以后就进入秀场里面了。那个时候的音乐非常的蓬勃。70年的时候，你在台北还没来台北之前也是乐师吗？对啊，我一出道就是。我民国69年，68年。算一算，我因为算我女儿的年龄最清楚。因为我女儿是67年制的嘛。67年制。因为我出道的第一份薪水就是她的接生费。这样，我6月30号毕业嘛。7月1号我就上班了。这样子哦。我在暑假之前，暑假我已经找好一份工作，在中立。我就找好一份工作。然后呢，我一毕业，老板就用我了。那时候一个月多少钱？2000，算管呢？2000算高吗？那个67年，67年2000没给啊。2000，我还饲2个囡仔，还税厝，还啥呢？迄阵你税厝一个月偌济？800。安尼有刚会到。有刚会到。但是呢，我会使减2场啊。我是讲弹1点钟2000。拜托1点钟2000哦？不是啦，1点钟1个月2000啦。所以一天等于80嘛。对。但是我一天可以赶好几场啊。对。所以加起来，这样累积起来，一个月要赚6000块了。那很不错的啦。可以赚6000块，不错。所以你那时候是在餐厅里面？在7餐厅里面。OK。弹的就是上下层。脚还要踩贝斯的那种传统的3层这个琴，所以呢，我到现在都很怀念那个琴怀念那个琴，我还特地买了一部在你的背后，它放在那边。你还有那台琴哦？新的，这当然是最先进的了。然后大家如果不知道那个琴是什么意思啊，就是以前你小时候会听到那个电子琴音乐嘛，那个你可能听到那个美西龟啦，还是北菜那个噔那一整台电子琴做的音乐，就是老师说这种3层式的电子琴。对，所以现在，我喜欢研究琴啊，每一台琴的音色，每一台琴的它有什么功能啊，而且我最近也发掘一台新的琴上市，下个月想找个时间去给它气矿买，但我觉得很有趣，很好的，我就给它买回来。你可能没看，你看我处理现在虽然在我家，但是我家里的装潢都是以乐器为主啦。哇！你看你背后里面有很多萨克斯风管乐，有大提琴、小提琴、吉他，还有一些很少用得到的什么曼多林啊，都当你的装饰艺术就对啊。我以前的愿望就是说，当我后边我探级我一定要把所有会响的乐器，我都要搬回家里面来，当做是我家里的一个陈设。那你民国70年到台北以后，你就直接进入那个歌厅，直接就进入秀场嘛。那时候就秀场刚萌芽的时候，
那个时候这个出来多少人啊！我那个时候的驻唱，我歌厅的驻唱是洪荣宏啊、江蕙啊、什么杨烈啊、郑敬一啊、叶爱玲啊，都是在我那边驻唱里面的。哇啊！所以我跟这些人到现在都还是维持着当时的革命情感。那当时是已经是乐队，还是也是像这样一人组？应该是乐队已经是乐队，但是傻戏野狼了。那时候政策不开放。所谓政策不开放，就是政府规定，就是说台顶袂使超过3个人。哦，有按的规定哦。哎呦，有。所以呢，其他的人呢，台上除了一个琴、一个鼓以外，还歌手3个人以外，其他人要砍起来。哦，所以其他人上边后台，在直接在后台幕后面。对啊，所以那些管乐啊，没有那些都要藏起来的。藏起来，那他们怎么听？他们听监听啊？对，就听监听啊。你看我也不知道这什么鬼规定啊。就把音乐工作者抹杀成这个样子，是不是集会游行法的关系？不，也不是啦。不管了，那是过去对政府的规定。那如果还加舞群怎么得了？如果没有舞群这种东西啊。那如果你在大型的话，你就要另外申请夜总会的执照。迄个税金无同款啦。迄算夜总会的规格的对啦。对。你即马讲的，咱这算歌厅的规格，小餐厅的规格嘛。所以我们也是水里来，火里去。对，经过那这个时代啊，我们就这样熬过来的了。这个时候你已经是领班了。我25岁就当乐队领班了。所以这个要成立乐团，做这些人。这些我都深知各中的道理啦。其实做音乐对我来讲，因为我学习力很强，这个老天爷赏饭吃了。我觉得我在这方面还真的还蛮有天分的。做音乐不困难了，怎么样跟这些音乐工作者相处，那才是一个很大的学问。就是说做人比较困难，这才是学问啊。所以说呢，在那里面。在这个过程里面呢，当然认识了所有秀场的大哥啦，张飞啦、胡瓜啦、于大哥啦、朱大哥啦，那也都是跟我们以前都有革命情感的，配合的非常多啦。所以说呢，一直到现在受他们重用，也是因为我太了解他们的舞台的个性，跟方式，跟操作的方法。对，所以呢，一直很有这个荣幸提供给他听话啦。让我赏口饭吃给我这一口饭就一直吃到现在。所以说，你永远存在在背后的技术人员跟工作人员，那是永远不会凋零的。底会你不会走啊？很显然，你做了40年以后，你现在对音乐还是很有热情，还是热情。要不然我做个鬼辛苦，听到要死，每天还坐在这个我的乐谱台前面瞎刮破研究歌曲。做唱片编曲什么拢有啊。你这个热情安怎来？因为这有些歌你已经演一世人啊，你知道？你这个热情安怎来？第一，这个提供别人赏我这一口饭吃因为我不要做别行，你知道吗？一技之长，唯一只有一技之长，唯一一技之长。除了音乐以外，我跟你讲，除了音乐这一块东西拿掉。我在现实生活里面，我是个生活白痴啊。所谓生活白痴，刚刚今天奶口味都会被我都不知啊。是真的白痴。所以说我每天生活的打理啊，都要靠文博。他会帮我打理服装然后帮我接个行程。我的工作什么时候要做什么，什么时候该做什么。包括个人应对，像我这样讲团下这人，他也要负责这个，帮你打理行政，要打理什么时候 case， 什么时候做什么，什么时候做什么，这个都他要去处理的。所以有一个贤内助很好啦，先跟他不要让我去烦这些事情我可以专心做，在我的职务上好好专心做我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样分工很好，很合理，很安全。你这样，那么从秀场一路走到电视里面，然后一路变成演唱会的这个过程你有没有觉得整个
变化，台湾的音乐的变化很快。哇，变得很快乐啦！我们从40年前那个时候的音乐文化跟现在是差天高地啊啦。但是这就是流行嘛。但是我们现在的位置上，我们就必须与时俱进。对，那所谓与时俱进，就是说啊，你是讲啊，文夏老师、洪第七老师、洪一峰老师，对，遐的歌，咱拢爱会晓嘛。对，那还是有这个年龄层的要听这些歌，对不对？对，一直到现在，大家都会听周杰伦呢，五月天呢，还要听这些什么蔡依林呐，这些张惠妹这些歌，我们还是要会啊。所以说，我们经过了年代，经过了流行，就让这些歌曲变成隽永，让我们记在脑海里，随时要取出来。所以说，人讲叫我去搞，人家把我取个外号叫“人体点唱机”的。对，我们要比卡拉 OK 更要紧啦。卡拉 OK 你个点有啊，你还要拿机器出来输入歌号，找到歌名，输入歌号。你不用。再爱说唔免，我讲唔免啦。你甲我讲，我就随弹出来给你听。我较早咧上班的时候，很多迄个琴师拢有一个功能，就是让来讲歌名啊，因为客人要找歌单嘛，对不对？对啊。他就直接跟客人说，就哪一页，他直接都记得是哪一页。叫18番的嘛。18番，对。对。我会的3首歌，我号码一定记得住。你无搞啦。以前我没有歌本，在有歌本年代，没有卡拉 OK 的年代，弄到很刮破的时阵我跟你讲，我是背第几页。你背第几页就对，比如说比如说小丑62页，62页属我然后45页，能不能留住你253是吧？那个一阵流行1000首有没有？流行你说北投那一本对，对，你给我知啊，我知道，对不？就是我们还要背第几页，老天爷是太疼爱我了，他给我一个脑筋很大的记忆库，跟容量，就跟他电脑有然后人是256G 520G 有我头壳内底大概上我有4T 啊。歌你可能有整4T 的歌碟头壳内底，在硬碟里面呢。所以你对于现在年轻人的新歌，你不会有那个消化不良的问题？也不会啦，还是记得说，因为我们一直在线上在做嘛，都没有停过嘛，人家要做最新的歌，那么是赶快叫走，顶多因为现在歌曲量太多，有一些歌东西太雷同，顶多给你嘟地一下啊，大概朋友们在听有嘟地不？顿一下，犹豫一下，这是哪一首？给我个2秒钟收一下，安尼，差不多安尼就收起来。较早是你咧讲歌名的时阵，我已经在前奏已经下了，那前奏已经下了。对，我印象很深是这样。因为呢，我们看年龄啦，看年龄层啦，然后看人，因为看到那我做过什么皮亚诺吧，那个人啊来来往往这个太多了。哪一种人会唱什么歌，哪一种人唱什么歌，那都太了解了。这艺术是讲，你光是看到他进来，你大概就知道他要唱哪一种歌了。而且最重要的是，这个都没搞了。我现在在自己夸自己啊。一刚才说，哎，老师你好，我要唱一首什么心脆之里听他讲话的频率，我就要知道他唱什么 key。这样是老天爷赏饭吃的了。老师，我要唱一首小丑我要唱一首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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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这几句问候话，你要知道他的音频大概到哪里，而且要知道那个歌是什么去，谁给你弹出来安尼。不要让客人唱到杀鸡。对，这个是处理歌曲最好的方法，因为俊杰也是学音乐的人在讲这个东西，俊杰一定有心有戚戚焉呐，常常唔免讲掠来掠去，包括我今嘛录影嘛是同款啊。歌手从来他不用告诉我你唱什么曲，我都知道你唱什么曲。听他讲话。而且
第二天听你唱，今天听你唱歌，我就知道你昨天有多晚睡啊！你做了哪些事情啊？有啉无啊？有啉无？来进行这个就音乐的算命先的，你讲。哇！我刚刚讲这些，其实都是岁月啦，岁月的累积啦。老师，你刚刚说你听歌手唱歌，你就知道他昨天乖不乖嘛？对啊。那你有没有遇过你截至目前为止，你觉得就是很敬业、很乖的歌手？当然有，当然有。真的是这个遇到的时候实在太多了。尤其我在日本这一点我从日本歌手的身上里面领悟到这个道理。像日本的天王，我随便举个例子啦，比如说像武木啦，细川贵志啊，深敬一啊，这样他也来上过我们节目啊。我想这些人的年龄都超过50以上，甚至到60了。说到这，我打断你一下哈。前几天那个冰冰秀，才刚有一位日本女歌手来做宣传，那个叫做我突然忘他名字，我也忘了他的名字。对，大概也快70岁的姐姐了嘛哈。我就有被他吓到，就是人家怎么这么保持的这么好。所以现在我就要讲的重点就是这个，就是说他们知道他自己的身份是什么。我知道我今天是唱歌的。唱歌喉咙是我唯一的利器跟赚钱的生财工具。对，所以呢，我必须保养它，擦拭它，就像军人永远会把他枪擦拭得很好一样，随时上膛，随时激发。所以个人的私生活方面呢，他都第一不放荡，非常的保守。第二，他永远在训练自己的嗓子，我每天一定要唱多少歌，让这个声线维持好。台湾的歌手相对的就无安那样啦，较板大啦。有一条啊、两条红就开始迄度啊，然后唱的差不多，开始就起得一直落啊。这个我最有感受，这才写几本册啊啦。那我们台湾歌手有没有你可以跟我们称赞说啊，都很也有到现在都把自己照顾得很好，就秀也老天爷赏饭吃的本钱。有，像我长期在合作的这个，像沈文成啊，沈哥就恐怖哎。我跟他一起都也在一家有线台，这长期在合作做这个节目。卖讲一出道啦，一直到今嘛，已经要70个人啊，要70岁啊，那声音还是保持的洪亮，而且永远不降 key 的。对，而且他说他常常自己口头禅就。我不抽烟，我不喝酒，没有夜生活，我就是钓鱼，我要靠我的嗓子再继续再努力再赚钱。他真的是有做到这一点。他是真的彻底做到的，真的彻底真的是非常非常做到。但是也不能说以偏概全，跟每个人生活不绝，因为第一，我们讲的是典范型，典范型，像真正的老典范，黄西田大哥。永远的小朋友，几岁大家都知影，但是他声线永远都保持得非常非常好，对，非常非常亮，而且永远不降 key， 这个就是令我足钦佩啦，真是足钦佩啦。你像叶爱玲，伊嘛是到现在是把声线维持得非常好，唱歌完了做大把的。他们也是作息很正常，然后很照顾自己。对，因为他永远知道我是靠什么东西在赚，而且他随时都准备好要站上去。随时啊，你起码叫他透早起来，那现在都要起床的时候，伊嘛听我唱啊。真的吗？真的啊！当然他不是说我今晚给他们唱歌，我先在海边开一个嗓，好，要吼一下喊一下，无啦，一直目睭闭开就听我唱嘛。就这样，咱的这个是提供别人赏饭吃，真的是。但是他们也很照顾自己的。那当然，对啊，就像其实，那举我自己例子来讲，我在平时可能连续3-4天没弹琴，我自己还是要磨练一下。对，用什么方法磨练呢？当你知道这里琴
冰岛哈，顶管你冰大，你知道吗？你会懒。那唯一自己懒的方法，就是不断的买新琴。因为你要研究它，你要研究它，你得你多。你在这个研究当中一举两得嘛。第一，我知道这个机器它的特性跟功能可以做到什么样的地步啊？下次我要做这条歌的时候，我要用这个节奏，我在做几郎奏的时候呢，我要用这个节奏，用这个节奏。第二，在无形中你把你手指还在热的状态，因为有几啊年吼，咱你知影那过年休困哦，你拢无休困，无休一两礼拜，即马拢有安尼啦。啊，对，现在要劳基法。休一两礼拜，你休2礼拜了，那个再来上班哦，腰瘦哦，突然间弹不动哦，忽然间脑筋想得到，手指弹不动，对，我知道啊，岁月来了啦，哦，因为弹琴像运动一样，岁月来了，这个手啊无修暖一下，手一下，这样是不行的。那既然我们在这个行业上，你还要再继续走下去，你还是要第一手的这个脉钝气，第二你在训练过程当中，你还可以学习很多新歌，对不对？因为那就是我们的工作。您做歌手的人足幸运的啦，你家己招牌歌行行道道的10首歌、20首歌都听说吃遍天下，可是我要面对所有台湾所有的歌手的，这一来每个人性质不同，每一个人习惯不同。没啦，老师，但我嘛是琴师出身的，我今晚每天也在练琴的。哇，你有练吼？我每天都会去音阶一个。爱啦，因为2天就知道自己的手不对。对啊，拢正经会安尼啦。所以你就看马戏团、特技团的人嘛，安尼嘛，无演出伊嘛是照常来练。所以这个真的啦，咱做这道的哈，尤其做艺术方面的东西，不能怠惰。不要说音乐啦，你讲画家嘛是同款的，你久无回来哈，弄会扯手去啦。所以说我不能让我们的观众，也是咱的朋友哈，让我们的同业看待我们，觉得说啊，你那已经退步呢，是不是你老啊？是不是？我不能让人家看到。就如同咱袂使判病同款，那我哪有生病的权利？明明今日出门吼，你腰有够痛，咱椎间盘突出，脚痛啊要死，嘛是你出去人家面前，你嘛是要装作足健康的啊，对不？登起家来哀啊，对不对？因为没有任何一个观众或任何一个听众会看你哀叫，这个无病呻吟所以。我们都要一直要保持自己的健康。老师，你什么原因入行你什么原因进到音乐这个领域来？没有，我从小，我跟任何人都很多这个很多人都提过，我从国小开始我就知道，我将来我长大以后我要靠做音乐来赚钱。你从小就知道？从小。因为我觉得我从小对音乐的这种敏锐度跟敏感度我已经有过人之处。你怎么发现的？因为譬如说我听唱片的，较早的唱片，不管是台湾老歌，也是国语老歌，我都这个你很容易记起来，听一遍我就记起来，所以说刚好你今天来访问的时候，我后礼拜要录像，你知道有一位老歌手叫做杨燕。杨燕啊，杨燕哦，一朵小花。我记得杨燕。还有苹果花。对。他这次特别要唱黄梅调。哇。要唱楼台会。楼台会，你听来就简单，你听来就很简单，对不对？但是音乐的东西对我们来说有很多的过门呢。哒哩哒哩嘞哒啦哒，哒哩嘞的，江小红哒哒哒哒啦，哒哒嘞的嘞哒啦哒，哒哩嘞的，我们专门来研究这个过门。而且这个没有给他就会唱不下去。对的，你没有这个门，我会给他就唱不下去，你知道吗？人家叫我第一名时候，咱拢会记的。所以说，你刚刚问我小时候。
我小时候听的第一张唱片就是《梁祝》啊，关山含笑那个，对啊，那唱片我记得那一盒里面是就好像3、4张、4、5张嘛。哦，因为以前的唱片一张的长度，对呀，几分钟而已。对呀，所以一部《梁祝》要演到完，大概要好几张的唱片，4、5张，甚至我记忆中还7、8张。阮老爸，阮爸嘛就爱听歌的啦。所以逐工放，所以你过门我拢知影。所以较早老师甲我骂，老师在骂我，你不好好念书啊？你每天要搞这些就干什么？将来你搞这一类，有一天有出息，你回来找我算账。因为以前觉得去玩音乐没有出息，没有出息嘛。咱台湾人讲的哈，我们的频道有人听的有台湾话可以吧？还可以，有，嘛是有台湾人嘛。有啦。还有，台湾的啊，我跟你讲，后摆你要有出头，老师说，你要有出头了，我跟你讲，后摆做总统无可能啦，你做太空人，你也无可能嘛。你后摆做律师，无可能嘛。你要做啥物做？你拢无可能嘛。你上歹嘛，想我做一个老师，你靠饭通食，领公家吃公家饭。你逐工迄个算乐器算乒乒乓乓这样。较早拢讲迄叫做戏啊。对呀。我跟你讲，世界有两衰，你听好清楚，世界有两衰，一个剃头，一个捧锅吹。对，好久没有听到。你有听过吗？有，很久没有听到了。真的哈，我讲这个一定是，因为我小时候在学音乐的时候，我那隔壁的迄个阿伯，我里上就会讲。目睭青眉啊，佮去学迄世界有两衰，世间有两衰，第一迄啥？第一衰盆骨衰，第二衰啥？剃头嘿。哎呀，伊讲目睭对咧歹啊，毋得去掠铃，还是去算命，你互伊去学迄人啦。对，老一代人观念就是这样子嘛。他不知道我们在这个社会上的生存空间跟韧性有多强呢？你知道？我就说小时候，我刚这有天分啊，后摆。我们尽量靠这里发展。我开始上国中以后，我就乒乒乓乓啦。上了国中那个时候，刚好是那些什么国语老歌，那个60年代都开始在很盛行的时候，逐条拢嘛会记。邓丽君、刘文正，像到卖讲啥，到今嘛我还会记。因为那个听了永远不会忘记。对啊。你迄阵就去学琴吗？无啦，咱哪有咱车家无够，哪有通拍歌？所以呢，就凭着一股爱好，咱可以学好好乐器室啊，去遐弹，去遐用，家己摸，好好有钢琴。我到国中2年级才知影钢琴是什么款。真的哦。我小时候我念小学是风琴嘛。小学风琴，卡搭我知道2个踏板的那种。老师上课在教我们小朋友，我们来唱《太湖船》。那当然老师弹的尽量功啊，但是还能用啊。对。一堂课我也没有认真在学习，我就看他在怎么弹，怎么弹。我就下课10分钟，我都学会啊。所以你就知影你大汉一定要靠这，一定会做这个啦。无办法，没有，我从来没有。想着我将来长大要当总统，要当企业家，要当太空人，要当什么，我一点这种理念都没有。所以你真的开始去拜师是什么时候？没有拜师啦，没有拜师哦。到目前为止，那你怎么会看谱？到目前为止我告行这个最近的听众朋友讲我所有物件，你只要会发出声音，我都是无师自通来的。我都进行无师自通，到现在应该没有人敢出来称说我是你的老师嘛。会当我的老师，就是带我进入这个行业，那个是真的叫老师。那关于技术类，我那都爱自学啦。你看我这样乐队还有弦乐。对啊，你哪会晓写弦乐谱？咱来去学啊。去看人家弦乐谱按哪写，管乐谱被按哪写。然后，所以说我为什么要学那么多乐器的原因，就是我要知道最美的音域在哪里啊。就奥多里，
奥多萨克斯跟天南萨克斯音乐佫无共啊，上水音伫倒位，啊，咱编的时阵吼，卖不要去超过欧巴他的音乐，啊，弦乐也要到倒位，较早对位学、和声学，什么拢爱学啊。较早蓝教头要个弟弟的先，蓝老师，就是那个蓝心湄的叔叔，蓝老师，因为我小时候他是我在酒店上班的时候，他是我的客人嘛。客人哦，对，意思你怕够啊，你去变客人。他也来吃酒啊，伊做爱啉的，伊做爱啉的嘛哈。然后后来我年纪比较二十几岁，后来遇到蓝老师，那蓝老师就跟我说，我跟你讲，因为我尾仔咧做编剧嘛，我一站就大站我去做编剧，伊就讲，我跟你讲，人吼，你去听孔腔那边的，人伊拢唔免学。所以你刚刚讲，我知道，因为他有跟我讲过，伊讲人伊拢唔免学。伊讲吼，你爱学伊，人伊嘛是像你共款用耳仔听尔，伊听了好听，伊就甲编入去。哎，对，这个我印象很深，他有跟我提过这个事。音乐就是，你把好听的东西放到脑筋里面，下次可以拿来应用。我今嘛让外老师，我现在外老师足多，我现在觉得我的音乐人生好丰满，因为现在网络音乐，对 YouTube 的音乐，什么东西都好多好大。带我们进入一个很宽的视野。但是我们回来一下哈，你那时候你无师自通，可是你看谱这件事，你总要有人教一下吧，不然你怎么知道怎么看五线谱、看简谱？我跟你讲，较早人无咧教你教啦。你解破蛋互你就是你有去学师啊？你有对你人边无，我拢教你去学，教你看安那弹，人安那弹。为什么他还是要这样子弹？人哪有讲一点一度咧甲你讲，这音安那，这音安那，这音怎么样？无来，别人无迄个用时间甲你教。你也无去录字互人啊，人是要安那教。那你要在旁边学啊。有些老师傅哇，跨步足厉害。那么我们就把他谱拿来看，我要怎么样去达到他这种地步啊？对吧？先会写谱以后，你才会能够编曲嘛。对。那编曲里面你要听很多音乐，像今晚韩文默的对那个看韩剧他都看得很入戏。你都在听。我都听音吧。我的栽了。音乐怎么编那么好？他为什么他的气氛跟情境？这个时候要用大提琴来 A 因为弦乐米是足挂人的心嘛。对。弦乐物件，尤其咱弦啊有二胡的时阵，当然啦，韩剧内底没有二胡这种音乐，但台湾就是咱中国大陆、台湾的就会善用这种乐器，它会勾起你的那个。老师，你喜欢弄好的孔腔其实我念高中的时候，我就有这个外号了，因为我开始高中时，我又要稍微再倒带一下。我在台中一间他的私立学校青年高中啦，台中青年高中，我那很多明星学生出来嘛，你知啊？他那个让我去那个念的原因是因为他一种有100人大乐队，你知道？你谈人的乐队就对了。我就是谈人的乐队啊，就会加入乐队哈。我第一天进去哈，我已经没骗你我在应征，他说你。老师问我你会什么乐器？我说我只要能进来，我什么乐器都会。那老师就说你要操背好，来你一行搞我试看买。我就每一样试给他听，第二天我就变乐队队长了，我就带领那个乐队。你是因为国中有去玩那些乐器？对呀，大行拢会晓了，所以乐器到我手里，我就都通了。我现在管乐我买晓啊。所以你买那本阿鲁多、萨克斯、陀螺风、小吹我拢会晓啊。所以啊，就是说，所以到乐，我当下还学国乐。一会儿我在前面还有胡琴，我后面阳台还有古筝，更美的嘛。你喜欢安诺啦？就是我喜欢这些东西啊。然后我每天早上要去乐器室开门啊，要准备升旗啊，我就拿一个大鼓，拿一个拔，打一声大鼓，打一声拔，空锵，大家就出来集合啊。所以因为孔锵，所以啊，福利社的头家娘吼。伫边啊，福利社伫边啊。讲迄个孔锵那个来啊，孔锵过来。你写
孔锵你实在有够差，你知道吗？逐工早起吼，8点要升旗，你咧空一个锵啊呢，啊要甲吵死啊呢，啊你就名字就变成这样出来了。后来是因为出了社会，到了秀场以后呢，是我跟飞哥讲这个故事，飞哥在电视上把我发扬光大。啊你是孔锵啊啦，所以你在秀场也叫孔锵吗？对啊，就是安尼啊。哦，你在秀场也叫孔锵？最早人叫我小庄啊，我一个姓庄嘛。最早的时候，后来跟着飞哥以后，上了电视以后就叫孔锵了，就这样红起来了。哦，好有趣。对啊，好有趣。这个人生哈，这跟就是一连串的这个关联性啊，就是这样凑起来的。我要问你一个你可能很难回答的问题。因为问一个做音乐做几十年的人问这一题很难答。怎么会吗？你做了几十年的音乐哈，你心里有没有一首歌到现在你听了都还会感动的？不应该说一首歌是很多歌。就是让你听到你都还会很有感觉的。对，也许不止一首。不止一首，我觉得对我来说不止一首。当然，因为每一首歌它是经历过一个年代。是你在那个年代的时候，有一首歌引起你的什么些回忆？你说说看。因为歌会让你觉得，刚刚你问的，会让你觉得很有记忆，会很感动，因为它可能是触动你。对，某件事情，或是什么事情，你才会觉得那个歌非常的，让你觉得很有感嘛，对不对？对我来说，那个因为每一个过程呢，我们以10年来计好了啦。大哥会不敢惯，因为以10年来计，每一首歌对我来讲都有一些很你现在随便特别的，随便说一首歌，你会想到什么歌？随便想一首歌我就是让你会有感觉的歌。这样子说了，其实我现在做的音乐因为是工作的关系，你可能我做的要撮到对，你什么歌都要做，拢做大棚的啦，对，拢做大棚的啦。但是我是因为看了某部电影或看了我对那首歌会有感。譬如说我现在讲一个，你刚刚回答你现在讲的问题。我这旁边摆了个大提琴。我为了这首歌去学大提琴。什么歌？大概10几年前，我看了一个日本的片子叫《送行者》。被我猜中了。那你为什么会猜中？因为你刚刚在讲大提琴，我心里在想会不会是送行者？我特地为了这首歌去买一个大提琴，这个不便宜买最低阶的啦，买这个最便宜的一把，现在开过6万块。去学大提琴。就是我也想学这首歌。因为它的旋律吧，钢琴淡淡的，以钢琴为主。钢琴我自己还自己录 demo 真的啊？我自己录一个自己的伴奏，录一个自己的伴奏，然后我自己来拉，当啦啦啦啦啦啦，啦哩哒哩哩哒哩哒，哒哒哩哒哩哩哒哒，我假装是我在为我自己伴奏。那我们再提早个10年，再提早个20年、30年好了。那让我最有感的东西，我是因为学乐器，对那首歌特别有感。像我去吹那个 tenor，那个萨克斯风，第一首让我引起最有兴趣的歌，叫日本歌，叫 Osaka Shibuya，大阪时语。我也是自己录的，因为auto 的关系啦啦啦啦啦啦滴哒哒啦啦啦滴，啦啦啦啦啦滴哒啦。山姆泰勒。我为了这个歌去学这个乐器。当然最早学吉他是因为那个爱德罗曼史了。后来呢，常常会为了学这个又忽略了那个，是为了学这个忽略那个。我给我跟你讲一个很好玩的事情。
我学这个大提琴啊，小提琴就这2样东西。因为我请老师来家里教，对，他会有压力，对，因为他一定认识我，对，我不想让他绑手绑脚的，我就叫我老婆去学，回来教你。你也对，你去学老师正确的功法，然后录法也给你看。没有他记性也不算太差，他音阶怎么拉，弓怎么摆，一些去上，你回来就知道 copy 给我，因为你想要学到最正确的。你就 copy 给我，好，我就学。当然，他去学1个小时，我大概10分钟就学会了。我懂。然后下一堂课回头来教他。对啊，下一堂课当然我老婆现在学到现在就完全忘记了。但你记得？但我还是会记得，因为他这个东西每一课音符里面，在我脑海里都存在着记忆，都存着记忆了。因为你老婆是代表你去学的。对啊，对啊。她只是你的手而已。她只是我的过程而已。对吧？所以呢，我觉得这样还蛮有趣的，而且我不想，我学东西的时候，我也不敢冒犯老师因为每个音乐工作者都是我尊重的对象。我也给人蒙羞这了，问太多太离题的事情了，或者要求太多了。所以说我学乐器的方面的东西，我是照这样子来。但管乐器，我念高中、国中就会了。所以用这个原理来用在这个方面来，我们就会会很得心应手了。所以说，所有学乐器的东西，当然大家知道，我现在就以靠键盘为生嘛，所以大家现在钻研的还是这个东西，因为电子乐器的东西的日新月异我们必须要跟着时代走，跟着潮流走了。所以的，那平常时没什么开销，你知道？咱也袂去，我的私生活算很检点，也袂去讲应酬吃喝玩乐什么都平常时咱欠起来的钱拢买甲去了，这样子。这个题目就是我要问你因为我自己包含我认识的乐师朋友们，年轻，因为以前大家在台湾环境好的时候，其实做乐手很好赚钱比如我以前人家问我说乐手有多好赚钱，我就会说你来去酒店。你明天没有房租，今天晚上努力一点就有了。然后呢？但是大家都90%的人在很年轻的时候都把钱都挥掉去。所以你是那个特例是吗？我是特例，我真的是特例。因为你刚刚讲的问题，我感同身受，因为我都遇到太多这个同行我们同学都是这样子而且大家莫名其妙，不是喝掉就是把它赌掉。对，就是这2样，也没干嘛，就是这样，也没干嘛。酒色财气都有了，当然，因为大部分女人花在女人身上也蛮多的啦。那一定要啊，那多数。因为玩音乐的人，大部分他怎么说太很多也太感性，做事情容易感情用事，感情会修追累，往往会陷入一个没有办法自拔的这个地步啊。所以呢。把大部分赚的钱都在这方面花掉。因为我刚听你说，我就突然觉得你是特例。我平常今天呢，我除了买乐器以外，我乐器跟电器啦，我买电器是电器风我去笑其实因为现在看不到，你看我们家的电器类、电子类的东西你很爱买对不对？我是叫做这个。很没有节制的北北真的。你还是小朋友20出头的年轻人的时候，应该就工作很顺利，也赚不少钱。你那时候怎么？你那没去用看去？没啦。你兄我弟小少，总是爱应酬吧，耍爱。因为我不喝酒。你不喝酒？我滴酒不沾。因为喝酒我就会全身就会起疹子或者是讲。老天爷对你真好。对啊，而且。最重要是我怕喝酒，我看到失态的人太多了。我们这个行业还是要形象了，好不好？这个失态，因为太多这个例子，包括你认识的朋友，我们共同认识的朋友，对认识的都一样。当然，喝酒让喝到下场凄惨，然后丧失性命，丧失家庭的那个太多了啦，不胜枚举啊。所以说，看到别人的例子就觉到前面放一个镜子，所以你从年轻就会闪。
啊，我就不太这个东西。但是因为没有存到钱，那是因为小时候，咱少年时阵大家拢知影我离婚就几下摆啊，我也不想对不起前妻，那我能够有的，我就尽量给前妻。毕竟跟我们也辛苦了一阵子，这是我们对人家的情谊。对，那是我们家的情谊。我是直到娶到这个老婆以后，帮我顾家，帮我扛，帮我帮我拍算一个，不要让我有后顾之忧，所以他就。老师，你讲到情谊这件事哈，我的人生很有幸，就是我刚出道的时候遇到很多像你这样的前辈，我都在你们身上看到很多你们那一辈人的情谊，那个情谊都会让我很感动。然后那个对我后面跟别人工作的影响是很大的。对，没错。我们那这辈人我们这行业叫做老生的呀。对，老生的嘿，我们等都要叫生的。你们叫老生的，对不对？叫每一位老师都叫生的对不对？我们刚出道的时候也遇到很多生的啊。我们对生的是尊敬到一个，生的叫他来吃这个宵夜，我们就得舍弃家庭，就陪着他们去。这店边啊，安尼陪伊啉酒，陪伊安尼吃，甚至到后来还要买单。为了就是要学点经验。为了想多在音乐方面多吸收点东西，学习一些东西，就是为了学啦。你知道？也许你现在会问我，那到底有没有学到东西？那有，真的有学到东西。想我做人处事，还有这行业的每杠，我们都学得到，真的都学到了。所以，好的也有，坏的也有。我不能这个以偏概全看你拄到什么人，你运气好坏最重要的啦。所以到家来提供被生活对足照顾的啦。不光是遇到很好的同行，就是正能量，很好的，但是也有拄到要拍面癌，当然这个都有了。我们人生里面都会遇到这个东西，最重要的遇到的就是很好的伯乐，就是现在的我们现在的跟到的老板，都是我很感恩的伯乐，所以呢，我这人一向有情有义这样，他在做节目，在做什么困难，也是被波及，也是被做困难，做迄个，我都一定会情义相挺。这就是我看到你们那一辈人的情谊。对啦，我想这帮少年还。大概还了进，在这广播上面我会这个。我因为时代不同款，真正是你讲的安尼无唔对。我自己快50岁，然后你看不出来，刚刚30痛了，我50岁。我66年次了。然后我自己因为早出道的关系，我有时候跟比我年轻的朋友工作的时候，我也会突然间不知道怎么办，因为我的养分是来自于你们那一辈人给的。对，我也说，我的经纪人都会跟我说，我们的时代跟你们不一样，不要跟他们讲这个。对，因为你没有在同一个语气上面不同一个频率上面所以讲这些他们可能听不懂。就像我孙子这样，我当时看电视，爷爷，你为什么在电视上面？他看不懂，他看我在电视上面弹琴，你没有办法跟他解释说。我这是我的工作，我是做什么做的，也没讲他这啦，因为他这个是过程，因为长大以后他自然就会了解嘛。这是个老题目啦不过我嘛是个问一解，我若等了老生的，我拢会叫伊拜托因甲咱讲一解那个年轻的新同学要进到音乐产业来你有要甲因讲的话吗？当然有因为我现在还在教我在学校教。你有在教？我过去教了9年的表演艺术科，在2个大学里面教了2年的这个音乐系，我只能这样说了，后来没有什么让我觉得在这个行业里面觉得有初茅庐的一些学生啦，可能我都没有遇到这个就有才情的学生啦。后来就慢慢他们也学了以后，毕业以后呢，
也好像跟这行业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这个是我所遇到的。而且我在教的过程里面，我发现说，他们对这个东西，我刚刚一点就简单啦。我的第一课就是你如何将来要靠音乐来谋生。这个是道路。你要用什么方法来进入这个行业以后，有哪些方式、哪些条件、哪些筛选，对，你才可以进入这个行业里面来。他这一般人熬不起啦。我想咱较早咱学这个环境像你坎坷啦。跟着师傅，然后可以熬很久这样。无材料对啊，卖讲啥我带的人就好，我带的乐手就好了。多对我的时阵，那就又气的啦。但是跟我做了几年以后，他们已经叫做身经百战了。对，在我的环境里面，你什么都要会啊。那个滑马啊也要啊。对啊。所以呢，这个叫做他们从雏鸟，慢慢羽毛都长，慢慢长出来，后来长到羽翼很丰盛，有没有？他自己有一片田，他就飞出去。当然，都会飞出去的啦。但他至少还肯跟很多年嘛。对啊，所以说，但我很乐见啦。他们最起码找到自己的天空。我们起码给我的老生的啦，我们就是培育这些雏鸟的人啦，知道吗？因为这个都是过程。但每一个人在我心里面都有一本回忆啊，都很好。我们很乐见他们在这行业里面大名大放。像我现在贵乐就都已经做某某人的专属乐队啊，专属音乐，都算在这业界都算很有名气的。当领班。但是我不提过往了。较早的老先呢，以前的老前辈会叫，那个阮徒弟啊。那是因为他很骄傲啊，有这样的学生。较早对我的好啊，好啊，对啊。那个较早安那。较早搁咧搞我买槟榔嘞。对啊。现在我们都不提这些东西了。其实说我不是说我们站在一个高度来看这个东西的。我觉得这个是过程。在我来说，贵点了。然后这些人原来过程就是这个样子。我们这个叫做过尽千帆的。真的看的太多了啦。就是这样吧。你想要弹琴弹到什么时阵？我有定来讲，我在讨论这个问题。我想，我想要退休呢。你想要退休啊？我冇讲，你退休创嘛？我嘛是要讲，你退休创啦。因为他说很简单的。他现在讲的话，就是应该是你心里面的话，或者是观众朋友、听众朋友里面讲的话，就是说，如果我们在这行业里面，如果你去掉了你的舞台以后，你整个人外形除了衰老，以外呢，你的心里就不快乐，就不健康。对，因为不健康。没有舞台就会生病，所以你唔好退休啊！你想要退休干嘛？我是惊我破病啊！所以你唔好退休啊！所以因为后一代都慢慢出来了啦，后面一代像我儿子现在小康，他现在也干得风风火火了啊，我是做的还蛮那个的。你也让做旧阿麦退休啊？对了，你说的没错，就是做旧了，不要。麦克选较早热啦操没啊操，一礼拜60几个节目，你想想看，那个是不是人过的生活？对啊，我现在用我的态度，叫分享。我分享我以前做这个行业的时候我有多么快乐，而不是我做过的些什么丰功伟业。还在里边讲啊啦，你像我上课第一堂课，认识我的同学几手，也就我几个哈。真的吗？真的吗？还是有啦，但是嘛无几个，但因为他10几岁啊嘛。10几岁啊，高中生那怎样？我说没有关系啊，如果不认识老师的话，你请把老师的名字记住，回去问你爸爸妈妈。然后到第二堂的时候，全部都跑来签名了，要拍照，因为爸爸妈妈要，甚至有阿公要、阿嬷要的。我就知道我们的时代已经停留在，在什么时候？第一，你要认识自己的位置在哪里，你就不会觉得说你被冷落了，你失去了。
那个心态会比较健康。有些艺人心态不健康，就觉得我是不是不红了？我为什么走到外面人家不认识我？我为什么没有人找我上节目？我为什么没有人找我出唱片？然后造成心态上的缺失。那个缺失是很严重的哦。对。第一，心理上的那个缺失，它会造成缺陷，然后影响到你的生活。对，拍档拍塞，怨天尤人，那个就很不健康。对，像我老婆一直跟我讲说，你要退，你也要很华丽的转身，没你往前操了。所谓华丽转身，你要退的，让大家觉得，默默在背后给你掌声。这个就叫华丽。有人还记得要给你掌声以外，还谢谢你以前在过去的岁月里陪他走过。像我吵啊，做这回啊，你和我讲，你到了我们这个年纪啊，那上60以后那个压力的承受度就没有那么高。缓啊，你知道？老师，我想麻烦你帮我弄一首什么东西，或弄一个什么东西哦。你讲会使买不？不是讲咱有赚有钱无钱那种买，就是我怕你委托我的工作，你交付我的工作没有做好的话，它变成是我们这个名誉上的一个负担。按给他做尾后学习真那个累积起来的这名誉那一刹那之间名誉扫地，对我来说那个才是最伤的打击你知道？所以有当下那名声去要靠好几十年累积起来，也不能毁之一旦当然我们现在的工作还有选择性有选择性，有的工作我们不做，有的东西我们选择做，所以因为这行做音乐工作也没有非我不可，因为大家的选项都很多啦。做这些物件，我想说，老钱有没有 do by myself 就是说，我可能自己让他把事情完成，才是我们最想要做的事情。听完了老师这一集的访问，我不晓得你的心情如何。我自己是很感动，一位大前辈，然后敞开心胸的聊，毫无保留的聊，那于是也在这一集单集让大家听个够。我想时代不一样了，然后老师所处的过程跟我们现在比较年轻的人所经历的过程也都不会一样，但这些经验还有这些故事，我想听起来都会让你很有 feel 吧。谢谢你收听我们这一集的单集。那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的话，邀请你可以留言给我，你可以在你的收听平台帮我按评分5颗星，你也可以上我的粉丝页，你打钢琴诗人王俊杰，你可以，我每一集节目都会留下一则贴文，你可以留下你的感动，你的建议都可以齁。那倘若你在你的收听平台是 Apple Podcast 的话，你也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那我要跟大家说一声抱歉了，我看不到，然后我也比较没有那么方便在每一个平台都去搜寻留言，所以呢要辛苦大家一下齁。OK， 我们下一个单集再会，拜拜。